咳嗽药。该梗来自印尼止咳糖浆品牌 Obacambi 于今年6月为旗下产品的便携包装推出的一支广告剧。由于这首歌旋律轻快，听起来十分洗脑，再加上极其上头的节奏，因此在广告推出后便迅速在互联网上火了起来。随后很多人也开始拿这首歌进行各种二创，从手书到手势舞等等，各种抽象玩法也是层出不穷，也让这广告曲逐渐变成了新的网络热梗。来杯好茶摇一摇。